以这边有个大 M， 上方有个小 m， 可以吗？好，那关键在这里，关键是怎么样？地面是光滑的，好，但是两人之间有速度，摩擦。对。屁啦，他发音没有标准，好不好？靠，你有没有听过那一首歌哦？回到神奇，一般应该没听过。还是上一遍。有一双滑板鞋。可以啊，你会唱日语歌哦，不错。道歉。好，看这个啊，这里的关键呢，我们要把一些细节画一下啊。关键在于它们之间有摩擦。OK 好，所以这是一双滑板鞋，对不对？当你跳上滑板鞋，就会产生摩擦，不是跳上滑板鞋。当你穿着滑板鞋跳上滑板，就会产生摩擦，然后就摩擦。好，看一下重点来了，重点是呢，他说他们最后的速度会得多少 ？OK 好。那这个观念哈，它慢慢的到后来呢，好，注意哦，关键是小 m 减速，好，大 M 加速，所以慢慢它会达到一个，好，他们到后来呢，最后怎么样，会有一样的速度，好，这样对吧？好，那现在关键就在这里，所以后来，好，假设我们放个C图，后来他们两个速度都一样，都是 V 派。可以吗？好，那这时候我们有什么观念可以用？我们用什么观念？前后能量有没有守恒？好，所以有摩擦力做负功，不可能守恒。好，那什么东西守恒？前面讲过了，这时候这两个之间的作用力是什么力？内力，所以什么守恒？动量守恒。好，这注意好，所以呢，好，因为好来去。因为没有外力作用，所以怎么样？动量守恒，这个条件是要搞清楚。好，这边普遍同学会有个坏习惯，就是直接写动量守恒。啊，你这边要搞清楚。好，所以本来的动量是小 mv， 可以吗？好，后来变到大 M 加小 m v prime， 好，所以很明显的 v prime 就出来了。好，得到大 M。加小 m， 好，分之小 m v， 这个很重要哦，也很简单啊，这要先知道。好，那第二个观念呢，动摩擦力对大 M 做的功，好，那这就简单什么？我的大 M 动摩擦力对它做的功就得让它只受到这个力嘛，合力做功等于什么？等于动的变化，好，对大 M 而言。可以吗？好，那因为大 M 这时候呢，大 M 它只受到这个摩擦力作用，好，所以说穿了就是它的动能变化。那它的动能变化也简单嘛，因为知道后来的速度了啊，而且原来的速度是0嘛，啊，所以呢2/m v prime 平方减掉0，可以吗？好，那把 v prime 带进来，好 ，v prime 就得让，就等于呢。大 M 加小 m 分之小 mv 的跨平，可以吗？好，所以呢，它做的功呢就等于2倍的大 M 加小 m， 大 M 小 m 平方 v 平方，可以吗？好，第三个。那对小 m 做的功呢？注意啊，这时候对小 m 而言做的功是什么功？正功还是负功？哦，刚刚你要注意哦，刚大 M 做的其实正功哦，这个常常会考这种观念题，摩擦力是不是一定做负功？未必。好，刚刚我在做正功，对不对？可是现在小 m 的话，它就没问题，做的就是负功。OK， 好，那小 m 做的功得到
这时候合力做功，它其实也只说这个力而已啊，等于动能变化，一样这个观念啊。好，那只是这时候呢，它做的功就得让，好，其他就是摩擦力做的功啊，小心啊，这个刚刚一样，都是就是摩擦力做的功啊。好，那这时候摩擦力做的功就等于呢1/2小 m， 注意了哈，要 v' 平方减掉 v 平方，这样可以吗？好，一定要默减出，哦，因为它这个这样算才会有个负号啊。好，那这个 v' 呢，一样把它带进来，等于到 m 加 m， 好，分之怎么样 ？mv 括号平方，可以吗？好，那我们要把它整理一下啊，所以呢，结果会得到，我把1/2mv 平方提出来啊，那这边就变成了 m 加 m 的括号平方。分之啊小 m 平方减掉大 M 加小 m 括号平方，哦，通分嘛，可以吗？好，好，那再整理一下，还没跑出来啊？哦，还没跑出来啊。好，那把它整理一下，所以这时候呢，这个减了，但是负的，好。所以结果减完之后变到，我这边弄下了，这个消掉之后，这个变到变成了 m 平方加2mm， 有没有？加小 m 平方，有没有？所以是跟这个消掉，可以吗？好，那这边有趣的是呢。把 m 提出去，减掉2m。好，那我可以把大 M 提出来啊。所以呢，好，就这样，长得有点丑了啊。其实就是这个结果啊。他把大 M 提出来啊，其实一样啊，它有个负号，没有错。好了，我把它写一下啊，就等于，反正就这样啊，负的啊，大 M 加小 m。括号平方，好，分之大 M 加2m 乘以1/2mv 平方，可以吗？好，好，再来第4个，他说所有的力做功之和，好，好了，那注意了，这时候呢，所有的力做功之和，其实就刚第2个跟第3个加起来嘛。就第2个加第3个，好，所以所有力的做功之和呢，就得到就把这两个加起来，好，好，但是我要讲的观念，这边有同学导师有提出一个很有趣的观念了哈，我们前面在讲合力做功，其实有2种做法，一个就把合力加起来乘以1，一个是把每一个力做功加起来，对吧？但是在这边你就会出现一个问题，这个很好，同学问过哦。有他们说老师，那这个合力，这个系统的合力等于多少？等于0嘛，对吧？内力啊，对不对？合力等于0啊，所以合力做功等于多少？等于0嘛，对不对？不对。有没有注意到？因为这个问题就是这个时候这是内力做功。内力做功的话，因为它做的都是负功，所以整体的能量有减少。有没有？我们前面讲的合力做功等于每一个力做的功加，那个是因为单独一个系统而已。那个是外力做功的情况，要理清一下，对不对？这个内力做功的情况其实是有一点不一样但这个其实有想到这个写得很好这是之前有同学问到好，那说出来我可以把这2个加起来嘛所以我就不用把 F1、WF2 2个加起来所以我就把这2个其实系统而言就是这2个力在做功就加起来好，那你整理一下就知道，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这边会这里的大 M 小 a 平方有没有？那这边刚好会消掉1个，所以结果会等于多少？就等于呢，我这样写它会等于1/2mv平方。
好，那因为这边有趣的地方，你看这里呢会消掉一个，所以变大 M 加小 m。好，这一项跟它加起来之后，它会这个大 M 加2m，这个会消掉的，所以这时候大 M 小 m 的平方就刚好会消掉一个，就变大 M 加小 m， 分是怎么样？大 M。好，这样符号，这时候结果就变得简单很多。好，这样可以吗？这可以擦掉吗？学生以为今天中午的教化学反应式，好，来看这啊。好，那第5点呢？他说大 M 滑行的距离，来注意了哈。来这边有个蛮重要的观念，来，请你把这个图画一下了哈。我们要处理位的时候呢，这边有个重要的图，你一定要画对。来看这一行。怎么说呢？因为现在两个人的位其实不一样，看到没有？对大 M 而言，它的位是哪一段？是这一段，把它叫 D 大 M， 有没有？好，那对小 m 而言呢？注意哦，它的位是哪一段？应该是这一段，有没有？可以吗？好，所以有趣的地方，这一段就像什么？所以小 m 在大 M 上面移动，这段我就把它叫什么？德尔塔 D。说穿了就是两个的位移的差，有没有？小 m 比大 m 多移动的位。好，好，那所以这一题其实它有个影子啊，在考这个啊，它问你第一个大 M 滑行的距离。OK， 好，好，那大 M 滑行的距离其实还 OK， 怎么做呢？你要注意的是哦，其实摩擦力推大 M 跑的推的距离是这一整段哦，好，所以有趣的可以用这一招哦。我刚刚说的 WF1 有没有？就等于可以写成摩擦力乘以 D 大 M。好，我们当然是对大 M 而言，强调一下。好，那这时候呢，是不是就等于刚刚的这个结果啊？所以这一题真的有点复杂啊，你真的要多花点时间啊。当然，我是强调你如果其他题目还不熟之前，这个题目你可能就先不要理它啊。那你有空你要把它多做几遍啊。好，那摩擦力也可以算出来，摩擦力等于呢小 m g 啊，这是没问题。好，好，所以呢我的 D 大 M 就出来了啊，等于多少？也就等于了啊，这个消掉。OK， 好，所以要2倍的大 M 加小 m， 齐平，好，分之类大 M 小 m d 平方。OK， 好，有理。好，再来呢，第6个哈。他问的注意第6个，请你打一个星号，注意看，第6个不是小 m 滑行的距离哦，他讲的是小 m 在大 M 上滑行的距离，请你注意哦。第6小题问的不是 D 小 m， 第6小题问的是德尔塔 D， 啊，这要再厘清一下啊，他问的其实是德尔塔 D 哦，好，再强调一次哦，他问是德尔塔 D， 好，那这边我给你2个做法啊，你当然第一招我刚讲啊，你可以你用一样的方法把 D 小 m 算出来啊，减掉 D 大 M， 好，你把它算出来再带回去，可以吗？好，不过这是一个大工程，就是你还是一样利用摩擦力做功，好，再讲是哦，这时候是摩擦力做复工，所以它是这个乘以这一段，会等于它刚刚第3小题的动能变化，你可以再来一次，好，这个是你可以自己练习，好。好，这个你自行练习，好，我这就不再写，这个花时间的，好，这个应该不难。好，那我这边要补充另外一个概念，这个是比较重要的概念，好，我这边用另外一个概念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稍后学到碰撞的时候，我本来想要教你这一招，你要去体会哈。我们以后再学碰撞，这是一个典型的完全非弹性碰撞，我希望你现在知道这个名词哈。什么叫完全非弹性，知道吗？就是2个物体作用完之后连在一起，好，就通常我们碰撞之后呢连在一起，
好，就叫完全非弹性碰撞。好，那这样子就会很方便，我们就不需要算刚刚这些的，像刚刚这一题跟这一题都不用，我可以直接算这个结果。好，那什么观念呢？很简单哈，这时候呢，我的动能变化完全非弹性，它会有动能损失，可以吗？好，那动能损失就等于摩擦力乘以多少？德尔塔 D。好，完全非弹性，就是说这时候的观念，这个是有个名词的，这叫内动能。好，损失的动能就是我们一般稍后会学到叫内动能，这个名词你稍微知道，稍后才会详细讲，你现在就不用太 care 没关系，知道有个这个东西就好。好，有个东西叫内动能。好，那内动能会损失变成呢，好热能。好，那这个过程就是它们之间的这个摩擦力，这些作用是它们的相对位移就好。哦，就不用去算两个人个别，因为我们强调是两个人个别位，一个是做正弓，一个做副弓。好，那不过这边导师蛮重要的，注意看一下这里哈。为什么重要？因为你看到力量一样大，可是一个是往这边做正弓，一个往这边做副弓，很明显做副弓的距离比较怎么样？比较多嘛。所以两个力量做的弓，一个正弓，一个副弓，加起来会不会等于0啊？不会嘛，所以两个人差的那个负的能量就刚好在这个德尔塔 D。好，我希望你现在听懂哦，因为你到时候你到完全到碰撞那一章，你就可以完全体会这件事情。因为在碰撞那边，我们只能直接告诉你就这样算，你可能不知道为什么。好，那完全的细节就在这一题，或是你到时候再回来看这一题。好，这个很重要。好，好，那我示范一下，这时候就稍微简单一点，这时候变多少？1/2 m。我再这样写嘛哈，原来的我先写后来，后来的动能其实两个速度一样哈，我就把它写在一起哈。后来的动能是这样 ，v 平方，好，减掉呢1/2 mv 平方，可以吗？哈，好，那会等于 mg 缪乘以德尔塔 D。好，我要示范的就这个方法哈，你就可以，我们来示范你就可以体会了哈。好，那 v 判一样把它带进来 ，v 判对吧？好，刚刚一开始算的嘛，这个嘛，好，一样，大 M 加小 m 分之小 m 分之小 mv 括号平方，可以吗？好，好，那这时候呢，它的括号平方我会跟这个 m 加 m 消掉一个，好，所以我分子留2个括号平方在这里，可以吗？好。好，那这时候呢，我再把它通分一下啊，这边会变大 M 加小 m 分之大 M 加小 m 乘小 m。好，那这个是小 m 平方，所以最后会剩下的大 M 小 m。好，这边好要注意一下，所以结果呢，我把它写过来好，这个好，所以结果呢就会到2倍的大 M 加小 m。好，那这个减掉之后变成了负的大 M 小 m v 平方，可以吗？好，好，那因为我要算的是德尔塔 D， 我把 mg 缪除过来，好，所以这边呢除过来之后会有个 g 缪，可以吗？好，那 m 就直接消掉，好，所以最后是等于德尔塔 D。所以可以看一下哈，这个部分哈，就等于2倍的 g 缪大于大 M v 平方，没有错，好，就这样就出来了。这样可以吗？好，好，那这个会有负号，顺便提一下，负号其实最好加在这里，好，然后因为这个地方关键是这个摩擦力跟位是差有负号，好，这样会比较清。你负号留在这里 OK， 就代表我的位移跟力量是反方向，意思也是一样。好，那我是建议写在这边，看起来比较不会有混淆。好，好，所以这一题真的真的你认真写，你可能要花半个小时。好，而且我说的不夸张，你就一口气给它算个5遍10遍，好，你可能花个1-2个小时把它这题完全搞懂，好，万一考出来就值得了，好，要不然这题你考试出来要答对是不太容易，好，好，最后呢看一下第7题，好，可以把它盖勾起，好，而且这里好，好，那第7题其实就相对就还好，哦，应该可以想得到怎么处理，好，我们可以利用怎么样？ v prime 啊，等于到这个技巧，你可以算大 M， 你可以算小 m， 好，不过大 M 会比较好算 ，v prime 等于到 a t
可以吗？好，我的大 M 后来的速度是 v prime， 那初速等于0嘛，所以就等于 am 乘以 delta t。好，好，那这个就简单了，有没有？这时候呢，这个就等于大 M 加小 m 分之小 m 有没有？好，那你要小心了，这个等于 m 分之 f， 好，小 m 居零。OK， 好，这摩擦力除以大 M， 好，乘 delta t， 对吗 ？OK， 好，一样，小 m 消掉，好，所以呢，delta t 也就是过来，好，得到大 M 加小 m 居分之大 M。好，第7小题反而简单了哈，你只要小心写，应该还是可以答对。有没有理？好，这题就大概讲了快半个小时了哈。好，那很快我再讲一下重点哈。那细节当然就是花时间。重点第一个，小 m 有初速，好，滑在大 M 上的时候呢，它们这个摩擦力造成一个减速，一个加速，最后的速度利用动量手其实就出来了。很简单，再讲一次好。好，那我们要算他们做的功的话，也很简单嘛。一个做正功，一个做负功，你都是算动能变化，对吧？说真的很简单了，这些考的这是细节写得很烦啊。那最后呢，他要你算他算总功就加起来。这个第4题是观念比较居多了啊，就是说它的总功不等于0哦。虽然它整个系统受到的合力是0，但是总功不为0。这样讲，因为内力啊，内力会产生，内力都是做负功的话，它产生的是应该这样讲哦，内力不是说都产生负功。我这样讲，我刚其实有讲得很清楚，一个是做正功，一个做负功，只是负功的位比较多嘛，正功位比较小，所以其实它的整体的负功就是摩擦力乘以 delta t 的。好，就是我刚刚讲的最后的第六题，这一题我教你的这一招。好，希望你去体会。那最后一题考你时间，这一题有些同学就会算什么，T 等于1/2 AT 平方之类的，那个就会，你说这样写只是自找麻烦，答案一定会对。好，我看到同学就写 D 大 M 等于1/2 AM， 然后 T 平方，然后就带那个 D 大 M 进来，有没有？好，然后带那个 A， 然后就会搞半天起，答案也会一样，但是很麻烦。好，所以这个有时候有些经验会差很多。好，有没有理？